明星结婚照，宋慧乔婚纱最便宜，杨幂穿的攒一辈子都买不起。宋慧乔的婚礼全程没有赞助，所以婚纱也是乔妹自己出钱买的。据说该婚纱80万，对于很能赚钱的宋慧乔来说也算是十分低调了。一直有着公主梦的 Angelababy 穿上婚纱也是美翻众人，据说这套婚纱总共使用长35公尺的象牙色绸缎薄纱，精绣近100朵的花蕾，造价高达100万以上。刘诗诗跟吴奇隆大婚时穿的婚纱是由 Carbon 艺术总监亲自把关设计，看上去仙气飘飘，据说有300万之多。杨幂的婚纱算是几位女星中少有的，婚纱上缝了几万颗施华洛世奇水晶，低调的奢华。据说大幂幂婚礼上的戒指、婚纱、礼服及白金钻石首镯约1139万3000港币，约人民币900万。网友：杨幂的婚纱我一辈子也买不起。